非常的重视。过去我们在各区投入重大建设，像东高雄的美浓文创中心，在原住民区纳玛夏马辛哈兰的景观桥，北高雄地区的桥头高34线新庄到甲围路段的拓宽，燕巢整个凤雄国小改建工程，还有南高雄地区凤山溪水岸景观改建。